太快了吧！它整个你有看到它那个对焦点已经在换吗？好，今天要来开的呢是一款手机，超级久没有开箱手机了，有点紧张。然后首先在开箱之前呢，要先感谢刘胖胖，他借我这款手机。然后我蛮推荐大家可以去订阅他的频道，因为我觉得他频道不只是开箱开得很快以外，他开的东西其实都是很稀有，像之前 Samsung 大礼包那个快10万块的礼包，国外我就看2、3人开过，台湾就只有他开而已，我觉得真的蛮不错，然后速度都很快，大家可以去订阅他的频道。那我都是开的小铃铛，因为这样可以知道有什么好玩的东西。那今天要来开箱就是这款。Sony 的 Xperia One Mark II， 这个 Mark II 听起来就蛮相机的感觉。然后我其实对 Sony 的这个牌子一直都蛮好奇，因为你看 Sony 它有很强的相机部门，多少 YouTuber 都是用他们的相机，它有很厉害的电视，所以它荧幕照来讲应该也是不错。然后他们又有 PlayStation， 哇，照来讲它在 Gaming 应该也是要做的蛮好的，就是我觉得它该有的资料或者是做法它都有，然后它都是在那个领域的佼佼者，所以说照来讲做这支手机效果应该是很不错的。这支手机它的 title 叫做 Built for Speed， 就是为速度而生。它是支援 5G 的手机，它也是 Wi-Fi 6。那不只是传输速度的部分，我觉得它的那个 speed 速度的部分，还包含了它相机的部分。它有了很高速的相机对焦和拍摄速度，它引进了他们的相机部门 Alpha 相机的那个经验，所以他们高速连拍，每秒是20张连拍，每秒有60次的自动对焦和曝光修正，听着是令人蛮期待。好，那我们就赶快来开箱这款手机吧。哇，好久没有开手机了，太让人感动了。这个就是手机的本体。我们现在看一下里面有什么。首先是一本说明书，接着充电线。那这款充电线也是走 Type C 的规格，2020年应该不会有还在用 Micro USB。然后这是它的充电头，充电头上写的它是18瓦的快充。这只手机有支援是 PD 快充 3.0， 然后最多是支援到21瓦，然后原厂就附了一颗18瓦，我觉得诚意还不错，蛮有诚意的。然后这个，你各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吗？这是什么？还有人记得吗？这一根是什么？这根是耳机 3.5mm 的接头啊！我靠，这太猛了！这款手机是有支援 3.5mm 的耳机接口，所以说如果你是那些发烧友，你觉得那无线蓝牙耳机的音质满足不了你，你一定要接线。这只手机就是有这个接孔，也是2020年，我觉得应该可能就只有它吧，目前。然后比较可惜的是里面就没有其他东西，它并没有附上一个保护壳，可以让你直接开箱就做使用，这点是小小可惜。那我们就赶快来看手机的本体吧。哇，这颜色很不错哎，然后一拿出来就可以发现它是一个很长条状的一个手机，比例是21:9，跟一般习惯的手机比例不太一样。给大家看一下我 S20 Ultra 就是胖，因为有时候你手机太胖的时候，你会发现你按不到。我看我的手指头、大拇指短肥肥，按不到最左边，但是我是这只手机轻松就按到了最左边，非常的不错。然后它手机的边框是做这种金属中框，然后这都有做这种圆角的设计，所以说握持的感觉还蛮不错。我觉得有点像是 iPhone 5的那种，但是边角做得更圆润一点，单手握持的感觉非常好。正反两面它都是使用的是康宁第6代大猩猩玻璃，然后玻璃也就意味着终于支援的无线充电的技术了。那我们就来介绍一下它整个按键的设置是怎样。首先看到底部的话主要就是一个 USB-C 的接孔，左边的话是有一个信卡卡槽，然后现在就非常简洁，没有什么东西。蛮有趣的是，它这个信卡卡槽是直接用指甲就可以抠出来，所以说你完全不需要退卡针，你直接这样拉，它就抽出来。它的这个是3选2的卡槽，支援的是4G 双卡双待，然后记忆卡是支援到1TB 的记忆卡。比较值得注意是，如果你放5G 的话，你是只能单卡。右手边的话，这就是电源键跟指纹触控合在一起的按键，所以它直接可以开机的时候你就指纹触控。然后这边是一个音量键，然后这个很有趣，他们是有实体的这个快门按键，所以你照相可以这样直接这样按，很好玩，我觉得还不错。然后这颗按键好像也支援了半按快门的那种方式，所以说它会带给你类似相机的拍照体验。这个角度拿起来的手感其实蛮好，我本来以为它会太长，可能重心会不太稳，但是其实这样很不错，很有相机的感觉。然后上方看到这个吗？这个洞，这个神奇的洞是什么？这就是已经很久没有看到3.5mm 的耳机孔，没想到现在2022年的旗舰机，我还可以看到它的踪迹，真的是哇，很妙。接着我们来到背面，背面的话，我这次拿到的这款是静止，就是
紫色部分，它的紫色是比较关一下灯，这样好像比较明显。它这个紫色这个颜色是比较走低调一点的紫，不是那种亮紫色、蓝紫色，就是大家很熟悉的那一种。不过我个人觉得还蛮好看的，然后它做的很镜面，所以说基本上指纹是非常容易就沾染上去，你可以看到我的指纹也印在上面。但是整体而言，我觉得还蛮好看。然后它有3款颜色，分别是曜黑、雨白、镜紫，就是黑白紫3款颜色。然后接着就是它的镜头部分，它这次把镜头从中间移到了左上角的部分，然后标配的也是3个镜头模组，再加上一个 3D iTop 景深镜头。比较有趣的是，这边可以看到它有一个字样是写，这边有写它是蔡司的梯度膜，基本上感光元件比前一代大了50%。大家听到感光元件大，就会想到这个家伙，这家伙感光元件超级无敌大，但是对焦一开始简直是悲剧。所以说他们其实也做了蛮多功夫避免对焦的问题，像是它有超多的对焦点啊，覆盖率是将近70%，是将近跟它 RX-M107的覆盖率差不多的，甚至比它还多一点。然后它也使用了这景深镜头去做对焦的辅助。那此外，它也把相机很强的那个功能，眼部对焦跟动物对焦都带到这款手机里，所以基本上它的对焦是非常的猛，而且它的对焦支援到是每秒60次的自动对焦，所以说你要抓不准那个景色是很难。基本上拍什么毛小孩啊、跑来跑去的屁孩，应该都是不会难倒各位父母亲的。哇，听起来好像在卖手机。然后接着讲一下它的镜头配置，它镜头配置都是1200万画素的，一颗标准镜、一颗长焦镜和一颗广角镜，蛮中规中矩的配置。那我们就赶快来开机吧。哇，真的是很有趣耶，我都没有开箱过 Sony 的手机，然后我其实也蛮期待的。哦，开了 Sony， 有看到吗 ？Sony， 我想要你们的 PlayStation 5 Powered by Android Xperia。哇，它的这个画面非常的长，刚拿到的时候是要稍微适应一下，你会觉得你的手机变得有点长。你看我的手头按摩到这一段，其实是有点小担心。然后可以看到的是，你看它这个底部啊和额头部分是稍微有留了一点边框，屏幕是做平面的，所以说它并不会有曲面的问题。A few inches later， 哇，进去了，它的界面是走了蛮原生的 Android 的界面 ，Sony 好像并没有多加太多的 UI， 像是三星有One UI 那样。这款手机呢，它是支援的高通骁龙 S865，所以基本上是顶尖的 CPU。然后记忆体的话是给到8G 的 RAM， 内存空间的部分是给到256G 的 ROM， 电池的大小是来到4000毫安时。然后整只的手机的重量，我觉得做的还不错，它整只手机的重量是在181克，然后是有支援了 IP65 和 IP68的防水防尘。重量这种东西，不要小看它，手机好像差个10几克，其实基本上每天拿在手上久了是会有感觉。像我这只拿久，我觉得我的手腕的臂力又变强了，基本上应该没有任何手机的重量可以难得倒我。我来设定一下它指纹的部分，然后看一下说它的指纹触控速度快不快。A few inches later， 我指纹的部分设定好，我们来看一下它指纹的速度是如何。1、2、3。它没有到非常快速，不过因为它是结合了电源键，所以你甚至连按下都不太需要，它就会解锁。但是目前的感觉可能是没有到非常快，但是如果是以实体指纹来讲的话，我觉得速度算是一般，没有说非常快速。你看1、2、3，它大概就是这个速度，所以说我不会说它是非常快速的指纹解锁，但是这个位置的设计我觉得还不错。然后来讲一下萤幕的规格，它萤幕的话是走65寸的21:9的 Cinema Wide 4K HDR OLED 的萤幕，同样也有跟之前一代支援了 10bits HDR 的显示能力。然后这款 4K 的萤幕在手机上，你知道它的像素是多密吗？它像素是高达646 PPI 啊，646来，有请我们的当家主力手机，就是这个 S20 Ultra， 它的像素是511，它是支援2K 而已就是了。你在看这些字的时候，你就会感觉得出它的那个锐利度是有差的。那这次 Sony 其实这个做法蛮特别的，因为大多数的厂商在2020年选择都是走这高更新率这个做法去做，但是它选择是做这个高解析度。其实，在拿的时候就会感觉得出，它其实你在用会觉得它是有一股锐利。不过相对的，它这支是60赫兹的萤幕，所以说其实在使用的时候就会感觉得到，它好像并没有120赫兹的那种滑顺等级，这个是一定会有差别的。那它其实支援的东西很多，像它这里有支援这个降低影像模糊的部分，如果打开的话，它是号称是可以达到90赫兹的感觉。那我这边滑滑看就知道，感觉是有好一点吗？
感觉其实没有到非常不能接受，但是就是跟120赫兹我觉得还是有一段差距在。然后此外，他们的萤幕其实可制定性的程度很高除了刚刚我讲的这个降低动态模糊以外，它有这个影像增强的模式是 X1 for Mobile， 然后它开了之后，它就会增强你的萤幕的锐利度。然后它这边有个预览可以让大家看一下，很明显就是可以看到说它的色泽会变得比较饱和，然后解析度感觉细节会比较好一点。你看这个3这一块跟这一块，就有明显的感觉说它好像是不太一样。这个是可以开启让你在看的时候饱和度啊或者解析度会好很多，去达到说这 4K 的萤幕不要浪费它的效果。然后此外，它有这个导演模式，开了之后是会透过他们的演算法，让你的色彩更加的鲜艳一些。然后这一次的喇叭，因为它上下都有留一个额头部分，所以它的喇叭这次都是做两面朝正面的喇叭。那应该喇叭位置应该是在这里，应该是这个底部这里有个位置，然后顶端的听筒也是一个喇叭。那这边的话，我就来放一小段来听一下它声音的感觉。音乐轻描，虽然说我现在用 Ultra 充电器也是一个很大的重点，毕竟你的笔电的充电器通常都是右大。它有一个很有趣的模式，是它这个动态震动，所以说你在播的时候，它会跟着你的那个声音在抖动。我刚听这个声音的感觉是没有到非常的好，它这款是有支援杜比音效的，我们把它打开来再听一次。因为我之前看别人开箱也是说效果会好蛮多的。这边还有这个 Dolby Atmos， 就是杜比环绕音效，我就把这两个把它打开，我们再来听一次。哇，这个真的是各式各样的 size， 哇！这款真的，然后听起来的感觉是声音的通透度好了蛮多，然后整个音场的感觉更加的明显。法丝纹吗？这个我不知道算是什么，摸起来的质感还不错，不会掉肉，还不错，所以说蛮推荐大家可以打开。那给大家看一下它整个荧幕在播 4K 的感觉是怎样。通常现在 YouTube 做的荧幕都是走16:9的，那它这款是21:9，是电影等级的比例。那如果你把它放大的话，是可以看到它的整体荧幕的规格和整体荧幕的感觉是这样。那最有趣的就是这个，有看到吗？2160p， 哇，这是给它开下去，它可以看到这边还是有边框，但是因为你的手会去握持，所以说其实是还可以接受。不过这个设计就必须说，在2020年在挖孔啊、刘海的情况下，这是一个比较保守的设计。但有些人就真的很讨厌那些挖洞啊，或者是刘海，那这个就是一个蛮不错的选择。那它这整个发色和这整个解析度都是做的还蛮不错的，整体有点看起来，我觉得在看追剧或者是做其他事情或看 YouTube 的感觉会是还蛮不错的。然后接着我们就来看相机的部分。相机的话，你看桌面上一打开就会看到它有分两个模式，一个是 Photo Pro， 一个是 Cinema Pro。那此外，它还有一个原本的原生的相机，你看它这个是有支援半快门的，所以说你按住是可以直接做对焦的动作，按下去，哇，真的很像在用相机感觉，因为它的姿势就是这样。小花小树来给它照照，整个的感觉是它会告诉你说太近的时候它是对不到焦，它上面会有一个警示的符号，然后它整个在静物的感觉拍摄起来感觉很不错。我来测试一下它静拍的部分会不会有所谓的会差哈，那时候差不多就是这距离吧。按到连拍了，可以看到说，你看这个有没有？这是老人鸟，基本上边边角角的地方不太会有什么会差，跟我现在使用那台是不太一样的，所以它基本上感光元有增大的情况下，会差的问题是不存在的然后它一样也是分了这个一般镜。近拍，然后广角镜的部分，哇，然后它广角是有支援这个失真修正，边缘它会帮你做边角修正的部分，所以说整个照起来感觉会像这样，3张。感觉是还蛮不错的，不过在长焦镜的部分的话，感觉上它的锐利度是比较没有到这么好。哇，它这个很有趣它这个还有一个功能叫做手指头挡住镜头，你如果不小心手指头挡住镜头，它会跳这个指示。然后上面可以看到说它是有很多模式可以选，像是这是超近拍摄啊，或者它是有这个文件拍摄，蛮多模式可以玩。那如果你想要再到更专业一点的话，是可以直接到它的那个 Photo Pro 的部分打开，打开之后它就直接跳了一个动画，然后看到没？我看到这个 Technology by Alpha， 它就是用他们相机部门的经验，然后把它带到这只手机上来。所以说它就是拍照的流程就很像你真的是拿相机，打开就是一个很像相机的界面。看这边就可以选说你是要 Auto 啊。
然后或者是 menu 啊，或者是 P mode、S mode。这边的话可以看到它的快门的部分是从最多到30秒，最快是到1/8000，我觉得还算蛮灵活的一个范围。然后这边能调的东西真的太多，包含你看它的对焦模式有单次对焦、连续对焦、手动对焦，然后这边还有这个是眼部侦测和眼部侦测，那它包含了宠物的侦测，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大家会蛮喜欢的模式。然后它这边有个蛮特别的是，在这个模式底下，它给你选择就不是长焦或者是标准，它是有点像换镜头的感觉，它是支援你看像这是16mm，就是你的广角镜，然后这20就是一般镜，然后这70mm的就是你的长焦镜这种感觉，所以说它是有这种像是相机换镜头这种感觉在，还蛮有趣的。然后它这边的话有支援这个高速连拍，那我来按一下看看。哇，这个就是高速连拍的部分啊，太快了吧！它整个你有看到它那个对焦点一直在换吗？它就是疯狂的对焦，然后这个速度真的是太猛了。再打开这个连拍高的部分，那这个部分是在你原生相机里没办法体验到的，那在这边就可以体验到它这个高速连拍的感觉。还有一个功能很有趣，就是 Cinema Pro， 这个身为一个 YouTuber 一定要看一下这个 Cinema Pro 的部分，然后还是拿它的录影机的这感觉，要先设定一个专案啊，像是真的在拍片那样，然后就是可以调你的解析度。然后这边的话，它的4K 60fps 好像也是放在这里面，然后分各式各样不同种的风格，然后等到都确定之后，你就可以开始 roll， 底下都会有显示说你现在的快门是什么，有没有水平的部分，可以调这个是焦距的部分，所以说真的是蛮有趣的。好，它还有支援是 gaming， 毕竟大家不要忘了 Sony 是有 PlayStation 这个东西在。游戏模式不外乎就是有一些可以让你不会被打扰啊，或者是效能更加提升啊之类的。然后里面有个东西蛮有趣的是电量的控制，它有个叫做电源控制的选择。那这个 HS 电源控制就可以让你说，你插了线的时候，它并不会把电源先充到你的电池，再从电池供电，它是直接从电源就供应到晶片的部分，你并不会将电池充电。所以说你在过热上的表现，或者是你在电池的保护的健康度上，都是会做到比较好。基本上就这样，然后最后就来到了它最重要的部分，大家最关心的部分，我相信一定是价格的部分。哇，这真的是蛮沾指问答。如果你是买，你自己要想一下，我用一下可能就会变这样。不过它这种东西就是漂亮的东西，总是比较难维护的嘛。它擦干净其实就是一样，非常的好看。那这款手机它定价在台湾，我必须说它定的非常 aggressive， 非常的有企图性。它定价来到35990元，这个定价我会觉得感觉是稍微有点偏高。不过你要想，它是5G 的手机 ，WiFi 6， 它又有蔡司的这个配合，然后3镜头的组合，再加上它拿了一大堆 Sony 的黑科技进来，所以它才会敢开这个价格。大致上我这个快速开箱的影片就到这。那如果你有想要看更多像是拍照实测或录影的实测，我蛮推荐你去订阅刘胖胖他的频道，因为他分了2 part， 他的第2 part 就会专门在讲拍照实测、录影实测。那我真的也再次感谢他借我这只手机开箱啊。好啦，哇，久违的手机开箱，蛮令人兴奋的，真的是蛮有趣的。Sony 长长的手机配着快门键，蛮好玩的啦。好，那如果喜欢我影片的话，记得帮我点一个喜欢，那也记得订阅和分享我的频道。那我们就继续开箱更多的手机吧，下次再见，悄悄，拜拜。